那就这样吧，再爱到曲终人散，那就分手吧，再爱到无需挣扎。不要再问我，怎舍得拱手让他？你走吧，到了记得要给我通电话。那就。如果要用2个字来形容这次的 tvOS 26的发布，那么对所有 Apple TV 的用户来说，王炸最合适了。目前 Apple TV 原生支持 Dolby Digital、Dolby Digital Plus、Dolby True HD， 没有杜比全景声，不支持 DTS HDMA。而随着苹果 WWDC 2025的到来，苹果开发者网站上的一则消息预示着 tvOS 26的音频直通功能。该 API 让开发者可以利用其特性，使自己的应用支持音频直通，从而获得更加完整的音频体验。真正的 DTS 和 True HD 杜比全景声可能真的即将到来。此消息已有科技外媒与 Apple 确认，目前已经有部分开发者在跟进此项目，我们让子弹再飞一会儿。好的，看完新闻，接下来看看现在我们可以看到的那些全新 tvOS 26有哪些变化。UI 玻璃效果这个我就不多说了啊，这个喜欢的很喜欢，不喜欢的呢，说实话，你也没辙，是不是？首先，由于是全新的系统，更新完成以后呢，系统会清除之前已经登录的账号，需要我们重新来过一次。好，这都没什么。现在我们选择打开 Apple TV 时，每次询问是谁在看，或者继续上次的个人资料，方便家庭中多个用户同时使用。再来到设置音频输出，在 tvOS 26之前的系统默认的音频输出 AirPlay 设备，你只能选择 HomePod， 其他支持 AirPlay 的设备呢，只能作为临时输出。现在到了 tvOS 26，你可以使用家里其他的 AirPlay 设备作为默认音频输出了。毕竟，不是人人都会去买 HomePod 的。好的，另外一个就是非常有意思的 Apple Music 的唱 K 功能得到了进一步的优化。tvOS 26除了我们前面说的音频直通这个大新闻以外呢，还给我们带来了一个 Apple Music 更好的一个功能。之前的 Apple Music K 歌可以说是基本上没什么实用性，但现在不一样了。我们来试一下啊，这个就是 Apple Music 里面的歌曲。它现在有一个增加了一个新的一个功能，就是可以用任何的 iPhone 手机去当你的麦克风。具体怎么操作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啊。点开以后，在这个右下角这里点击这个麦克风的这个标识，我来点一下。这个时候你的手机其实就可以弹出有一个确认，或者是你直接扫码扫这个，任何 WiFi 用户都可以连接 iPhone 用作麦克风，而且是无需去订阅 Apple Music。 好，我先接受一下，但是这里有个条件啊，就是你的手机系统一定也要更新到 iOS 26。好，这里我们来试一下啊。如然未清楚地说，再无情话更好，无论哪一天都爱你。在手机麦克风这里还有一些设置，上下滑动麦克可以开启和关闭话筒，下面也可以对歌曲人声的强度做3档选择，包括麦克风的混响强度也是可以根据你自己的喜好做设置的。好了，这里再补充一下啊，如果需要使用唱 K 功能，你需要订阅 Apple Music， 手机和 TV 都需要更新到最新的26系统。另外，你的 Apple TV 也需要是第7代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Apple TV 4K 第3代，满足这些条件即可。tvOS 26的这次更新，除了 UI 的变动，就是 Apple Music 欢唱功能非常有意思啊。
当然，最大的更新还是前面我们提到的那个音频直通。这里我们可以想象得到，如果最终落实 Apple TV， 将对所有高端安卓盒子带来不说是灭顶之灾，也会给他们造成巨大的压力。不知道大家对此有什么想法呢？欢迎大家在评论区留言。我是小鹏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